知道那什么歌吗？知道是什么剧吗？这部剧的评分多少分啊？ No， 8.5了。我帅吗？没事，反正我也不是第一个歌手在舞台上的，我的歌迷我帅不帅？那我帅不帅？那我好不好听？那我是好听呢，还是好帅啊？你们能不能真诚一点点？言归正传，就是刚才有一首叫《花生孤岛的鲸》和《避难所》，我觉得这两首歌我是怎么都没有办法从歌单里面删去的，因为我一直觉得之前我就是一个花生孤岛的鲸，就感觉整个世界好像外面很喧嚣，但是自己心里却很平静。但是遇到你们之后，我发现每一个感觉像是花生孤岛的鲸，都会有一个通道，或者是它有一条路径，可以让它去看一下，原来外面的世界也是那么的温暖，那么的美好。因为外面的世界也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避难所，所以我非常感谢你们，谢谢。